我是李玟。大家好，我们终于录到总决赛了。最近有一个发现，就是我最大的对手根本就不在我们这个节目，在新说唱。因为今年新说唱也有一个选手叫李玟，而且他非常好笑。他很火，导致我搜不到自己的 report， 我一搜全是哈哈哈哈哈，李玟也太好笑了，怎么不去讲脱口秀啊？我3年没有见面的本科室友跟我发消息说，节目追了2期，唱的还行，就是人长变了。我那会儿2个室友啊，这个室友特别讨厌，他有一个毛病，他睡觉打呼。声音巨大，我们门口那个声控灯每天晚上是常亮的。我就实在睡不着觉，我上网去搜，我这个室友打呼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网上搜到2条特别高赞的帖子，说室友打呼怎么办？第一，杀了。但这肯定是开玩笑，开玩笑。有个第二是很认真的回答了这个问题，说室友打呼怎么办？没关系，你只要调整自己呼吸的频率，调整到和打呼的人打呼的频率相同。就能麻痹自己，以为是自己在打，就能睡着了。这个听起来也太有道理了。回去就研究他打呼的规律，然后就更睡不着了，没有任何的规律。让他这样打，这样打。就是我睡在他旁边，我本来以为我都跟上了，我在旁边，我在那儿，我说啊，我兄弟你不要死在床上了，你要是死在床上，我就保研了。但这个事儿我从来没有怪过他，没有怪过，因为大家住在一起，很快就会发现一些问题。住了2个月，我就发现了，我也打。男生宿舍里面2个人打呼很恐怖的，我们俩之间会产生一种竞争，但不是说比谁声音大，那个也太幼稚了，是比谁先睡着。这个很重要，必须要先睡着，你后睡着，你连开始打呼的资格都没有。但先睡着也很简单，先睡着的办法就是先睡。我就在宿舍里面早睡，效果非常好，但是很快被他发现了，他也开始早睡，我就再早一点，然后他也再早一点，我就再早一点，然后他也再早一点。然后这个事儿到最后，我们第3个室友直接搬走了，走的时候桌上刻了个枣字。那个时候我就知道啊，人与人的悲欢并不相通。他只觉得我们吵闹。这个人走了过去，再也没有回来过了。他不回来，我们宿舍就剩我们2个人了。我们俩睡太早了，9点半下课，9点50就关灯了，澡都来不及洗啊。11点钟查寝要把我们2个人摇醒，查寝的人都懵的时候1天不下地呀。后来睡太早了，睡不着了，睡不着就一个办法。早起，我在宿舍里面开始天不亮就起床了，效果非常好。一到晚上困得眼睛都睁不开呀。但室友也不是傻子，很快又被发现了，他也开始早起，我就再早一点，然后他也再早一点，我也再早一点，他又再早一点。这个事儿到最后的最后，我们班同学都开始传一种谣言，说听说没有，我们班那个李玟和他室友们2个人开始卖早餐了。我觉得那个宿舍就是太好玩了，就是太好玩了。像我们那个宿舍是没有独立的卫浴的，洗澡要去公共澡堂洗澡。那个公共澡堂太有意思了，每天晚上都有活动。绿色活动啊，唱歌，因为澡堂就是太适合唱歌了，里面高山流水的，很容易找到自己的知音。我在家洗澡不会超过5分钟，在学校至少要洗5首歌。而且那个男生澡堂里面唱歌，每个人都是动真感情的，每个人都动真感情，没有人是白白的在那唱歌，没有人是何必激动这要理由，没有人这样唱歌，
每一个人都会这样。何必激动着要理由？你感觉他属于很唱，有些人甚至都不会唱，他就唱一句，他就只会一句，在里面硬唱，来回唱。你经常能听到那个男生早里面有人在那儿，原谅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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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原谅我這一生不羈，你很難不原諒他。但给我印象比较深的是，有一回我在里面洗澡，然后我旁边那个隔间有个兄弟也在那唱歌，但比较扯的是他唱一首男女对唱的歌。更过分的是，唱完男生的部分就停了。我说什么意思啊？到我了吗？这种时候你有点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因为你唱的话怕尴尬，不唱的话呢，又很想唱，还不等你反应过来怎么办？人家还先敲那个门板，人家问你的时候，同学，怎么不唱啊？其实是一定会唱的，这是男生澡堂的规矩，随便他在唱什么你都要接，随便他在唱什么你都要跟，哪怕他在旁边娘子你也是啊哈，一定要唱，一定要唱。但其实唱歌没什么，问题在于两个人歌唱完之后唱这种歌是不太方便一起出去见面的，太尴尬了。我们两兄弟洗完澡谁也不走，就在里面等，等的身体都冷掉了。他实在等不住了，他敲那个门板，他问我，他说：“同学，什么意思啊？谁先走啊？”我说：“我先走。我要是回去晚了，我就睡不着了。”谢谢大家，就讲到这儿，拜拜。掌声欢迎小帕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帕。啊，谢谢啊！我是一个新疆人，前一段时间抑郁了，有人问我，那抑郁的新疆人还会扭脖子吗？会的，朋友，会的，我们上吊都是这个样子。家人不理解，他看我不高兴，总希望我能出去转一转，总跟我说你去转转，你去转转，你去转转。我说咋了？你要把我回收了吗？我朋友很好，真的，我朋友们都很好，一直在安慰我。我奶奶也试图安慰我，她问我你怎么了？我说我应该是抑郁一种病吧。我说你哪儿不舒服？我说我就是提不起精气神，总觉得身子很沉，老想哭也不想见人。奶奶说哦，鬼上身。朋友说这样，我带你出去旅游好不好？咱们受一受启发，咱们去那个岳阳楼，咱们学一学范仲淹的不以物喜，不以己悲。我说先不说我现在起床都困难，那范仲淹不以物喜，不以己悲，他不就是抑郁症吗？我猜的，我没有行医执照，大家不要信我。我特别感谢我的朋友，他们做了所有他们能做的事情，但我真的什么都做不了。最难的时候，毫不夸张的讲，我都想上吊，我都想上吊了，还会有人过来劝我，小帕，你高兴一点。我想去他家上吊。我试图和他们解释，抑郁不是我不想高兴，是我高兴不起来，是我失去了快乐的能力，对吧？没有那个能力，就像这个地方，我就想写一个爆梗，我笑死你们，我笑到你们这辈子活完了，临终前不给孩子交代遗言，就交代我这个段子。没写出来。我真的很想高兴，我想高兴的情绪一点也不亚于我爸想要儿子的情绪，真的。我不高兴，我爸爸没有儿子，我们俩虽然处境不同，但我们都需要同一个建议，不行去医院看看呢。我去了医院，医生非常负责任，该做的检查都做了，这还要观察一下你的情况，这段时间你多来几次好吗？我说 OK 啊，大概去到第3次我就开始高兴了。我爸到现在都没有儿子，我更高兴了。医生跟我说：“你能跟我描述一下你现在有多高兴吗？”我说：“我以前走在路上，别人看我一眼，我都觉得我该死；我现在走在路上，别人看我一眼，我都……”医生说：“你能仔细跟我讲一讲这几天你都干了些什么吗？”我说：“我就高兴啊，我就跟朋友一块出去玩，
喝酒、逛街、花钱，自己身上花不过瘾，我就开始在别人身上花钱。我自己跟自己都能唱歌跳舞。医生说：“你以前出现过这样的情况吗？”我说：“偶尔也会有啦。”怎么了吗？医生说：“你这是狂躁。”我哪知道那是狂躁？我以为我只是新疆人。真的，我跟你们讲，新疆人这个身份，它掩盖了我的病情。你们要是走在路上看到一个人自顾自的唱歌跳舞，你们会觉得哦，这个人有病吧？但是你们要看到一个新疆人在大马路上自顾自的唱歌跳舞，你们会觉得哦，他在做自己。医生跟我说，你现在不是好了，是转向了，你这个病它叫双向情感障碍。我说我的天哪，这名字也太长了吧，听着都像个新疆人。你就是会交替出现极其高涨以及极其低落的情绪，我都纳了闷了，一个人他怎么能既便秘又拉稀呢？就转向特别突然，有时候我跟朋友约好了出门了，我妆都化好了，突然身子变得很沉很难受，我就想跟朋友找个借口，哎，虽然把这事直接推掉吧，但我觉得我都33岁了，我应该面对真实的自己。硬着头皮半天憋出来一句话，我说我转向了。过一会儿他给我发了一条语音跟我说，记得打转向灯。就有些时候我自己一个人坐在那写 PPT， 我都能写高兴，写着写着我说太高兴了， PPT 真的太好了，我想让全世界都看到我这个棒棒的 PPT， 我都想去公司门口吆喝，耶，郑州新疆 PPT。同行问我，你狂躁期你脑子会转得很快，那是不是很利于创作？脑子转的是很快，但是没有逻辑，朋友们。上一句跟下一句不挨着，接下来这段不是我创作出来的，是我狂躁期写的东西，在备忘录里面。我今天冒着冷场的危险给大家念一下，或许会有人喜欢吧。人类主要有2只手，快给珍珠奶茶打电话。多年以后，我是孙红雷。没了。因为我的状态没有办法确定嘛。如果你们哪天看到我演出在台上死气沉沉，整个场子都很凉，我也很凉，请大家给我哪怕一丁点包容，因为不是我水平不好，可能那天就是状态不太好。但如果哪天你们看到我情绪特别饱满充沛，屋顶都被我掀翻了，特别炸，对，就是我的真实水平。后来慢慢我也理解了狂躁为什么要叫狂躁。先从狂开始，我平时挺自卑的一个人，狂躁期我感觉我啥都能行，好吗？我啥都能行，什么哥德巴赫猜想、黎曼猜想都别猜了啊！今天这个事儿我定一下。我高考数学考了27，但我可能就是当时状态不好。我狂躁期我觉得自己无所不能。我就是个全才，我买了各种绘画类的书、材料，还有什么油画，我们家还有油画刀，我甚至还买了架子鼓，我就觉得自己无所不能，我就是当代达芬奇。我看到达芬奇那个自画像我都瞧不上，我说太无聊了，来我给你加2笔，以后你不叫达芬奇，你就叫买提。狂躁期想花钱，太想花钱了，什么衣服、鞋子、包包这些东西太普通了，说出来我都觉得没意思。我甚至还买了护指，射箭用的。我既没有弓也没有箭，就狂躁期我不会错过任何一个花钱的东西，我太想花钱了。我感觉我的狂躁跟我的抑郁对话，就是抑郁会说，我好想上吊，我的狂躁都会在旁边讲，耶，可以买绳子了。狂躁期的高兴和活力都需要我付出极大的代价，甚至都需要我在抑郁期成倍的还回去。我就感觉这个高兴和活力是我贷款来的，这个高兴和活力是我贷款来的，这还是个高利贷。就我狂躁越狂躁，就会导致我抑郁期更抑郁。抑郁的时候，我看到我那些狂躁期买的东西，我都感觉他们在嘲笑我，所以我抑郁期我只能一边哭着就一边思考，我这么活着的意义到底是什么？人生的意义到底是什么？一边往群里发2手架子鼓150包邮，还会有人问我可小刀吗？我说你甚至可以给我1刀好吗？就那会儿，我真的深深的明白，我不是达芬奇。我不可能是达芬奇，甚至这些破玩意儿要是卖不出去的话，这把就是我最后的晚餐了。
最后我很难过，给我奶奶打电话，那个80多岁的维吾尔族老太太，大家还记得？她不理解什么叫抑郁，当然也不理解什么叫狂躁。她说：“你怎么了？你形容一下你现在的状态。”我就说：“我就老想喝酒，老想乱花钱，坐不住，总想搞对象，干了很多蠢事儿，总想干点对自己和他人都不太负责任的事情。”我奶奶说：“哦呦，你不要相信那帮人说你精神有问题，你精神一丁点问题都没有，这都不是事儿啊，你就稍微有点随你爸了。”我说那能一样吗？这个情况不一样好吗？我这个情况有的治，我爸没有。谢谢大家，我是小爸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何广智啊，谢谢，辛苦大家，最后一个人际关系啊，好嘞，谢谢杰伦的粉丝啊，可以了，人际关系呢，自从有了 MBTI 之后，我反而觉得社交变简单了，经常就是一群人聚会啊，他是 INFJ， 他是 ENTP， 他是 ENSB。但其实我不喜欢把这个测试结果当成法条一样去约束别人，去绑架别人。哎，你不是 E 人吗？怎么一点都不活泼呀？报警抓你！喂，110嘛，这边有一个 E 人，他不活泼。喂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你该不会是个 I 人吧？我觉得人是有很多副面孔的，就比如你经常在酒吧喝酒，看到4个男生在那坐着。也不说话，低头玩手机，看着就像是 I 人，结果这时候旁边突然坐进来一个美女，一瞬间全员 E 人，甚至有个哥们儿刚才都想打车回家了，又强行取消了订单，跟师傅说来的不是理想的车型，我就知道对面坐的是理想型。女生也一样，谁会不喜欢跟帅哥聊天呢？对吧？所以我觉得在社交的过程中，对方是 E 人还是 I 人？有时候取决于你是美人还是丑人。我有时候就会想，会不会在美女跟帅哥的眼中，这个世界上是没有 I 人的？面对他们，E 人会热情主动，I 人会鼓起勇气。所以说，如果你的世界里全是 I 人，那这个时候你就需要擦亮眼睛，好好照照镜子了，是不是你长得人见人爱呀？我为什么不喜欢绑架？因为我很容易被绑架。就比如现在我每次去喝酒，一上桌，哎，广智，你山东人都能喝，我根本不能喝。但听完这句话之后，我还是很高兴，很想喝。熟悉的朋友还劝我说：“广智，你别喝了，你喝酒上脸，容易长痘。”我说：“不行，我必须得喝。这是我的脸吗？这是齐鲁大地。”这是喝酒长的痘吗？这是齐鲁大地上挺起的山东脊梁。他们说：“广智，你是不是喝多了？”我说：“你看不起谁呢？我喝的这可是老村长酒，国民白酒，真正纯粮，来自北纬45度酿酒原粮，黄金种植带，口感柔，不上头。”还说你没喝多，都开始打广告了。我说我这个叫酒后吐真言。我这个性格出门就很容易喝多，所以我现在就特别羡慕那些在社交中不在乎的人。就公司团建喝酒，喝到一半站起来就走，没有理由。12点了，我得回家了。我心说这是个什么理由？12点了，你得回家了？你是灰姑娘吗？你慢一点走，别掉了你那个46码的水晶鞋。每个人身边都有这样一个喜欢早睡的人。我见过最不在乎的人就是朴树老师，大家还记得吧？就是他录节目录到一半站起来，到点了，我得回去睡觉了。我当时看的时候，我觉得我这也太酷了，这也太摇滚了，不是摇滚不死，我只是困了。
我就完全做不到。你别说上班上到一半走了，跟领导喝酒喝到一半，我都不敢提前走。就是我不能理解，困了就能走了。来之前我就困了。很卑微哈。我去年在工作上做的最叛逆的一个事，就是在公司最忙的那段时间，我选择了休息。去年刚过完年的时候，不是公司特别的忙嘛，然后我就跟公司说，我想集中在家创作一段时间，最近先不要给我接活了。现在就是肠子都悔青了。我后悔是因为那段时间我说是创作，其实我也没有创作，就是那段时间光在家打游戏了，那段时间天天在家打游戏，天天打游戏。就那段时间打游戏打到什么程度呢？打到人家游戏公司后台都看到了。找到我们公司说想请广志给这个游戏做个代言，公司拒绝了，说广志最近在创作，没有时间。客户都笑了，嫌钱少可以再商量。公司就好奇，就是娱乐圈那么多的偶像明星，你们是怎么选的广志呀？按什么标准选的呀？客户说我们是按在线时间选的。我没有想到，就公司如此相信我，因为之前在吐槽大会当编剧的时候，那时候写稿压力大，为了缓解压力，我就天天玩斗地主。那段时间呢，为了不让同事发现，我每次都选择 QQ 登录。但有一天实在是没有豆了，同时也想明白了一个逻辑，就如果他能通过微信好友的关系发现我游戏在线的前提是，他也得在玩，就我就发现这种互有把柄的关系呀，其实是最稳定的，你知道。这种感觉就好比是你不可能听到一个男生对另外一个男生讲，我前2天在男科医院看见你了。因为对方很可能不承认，你看错了，那个人不是我呀。哎，你去那里是因为，我憋不住了，我去借个卫生间。好，那你憋不住了是因为。而你跟同事一块打游戏，还有一个好处是你不会觉得愧疚，你只会觉得多乐路上有你们真好。晚上打游戏到半夜，然后第2天白天看他朋友圈发一些有关工作的积极向上的内容，你也不会焦虑，你只会想笑。这个专场能够圆满完成呢，首先感谢制作人，感谢公司参与的每一个同事，感谢我们一起在淮海中路写稿的日子。我心想，你先感谢我没跟你说出去吧。还在中路写稿，你不是一直在上路吗？人就是会有很多副面孔，我觉得这样挺好的。我现在特别害怕遇到那种在工作中连装也不愿意装一下的人。我现在每次出差赶早班机，凌晨5点打车都特别的害怕，因为这个时候接单的师傅只有2种情况，他要么刚刚起床，要么一夜没睡，很难说哪个更恐怖。有一次我打到了一个一夜没睡的师傅，那个师傅接到我这一单的时候眼睛都快睁不开了，但我当时也没有注意到，因为我也睁不开。当时就感觉我俩的想法是一样的，就是快上车，等上车了眯一会儿。关键最恐怖的是，你上车之后，那个师傅还跟你交心，拉了1夜了，扛不住了。等会儿拉完你这最后一单，我就回家休息了。听完这句话，我汗毛都竖起来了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就这句话。如果出现在影视剧里的话，他大概率拉不完这一单。这句话在我听来就是小伙子，你不用着急赶飞机呀，我这出租车一样送你上天。本来氛围就很恐怖了，到红灯的时候，那个师傅还给我讲了个一句话鬼故事。绿灯了叫我。我师傅，您要不现在就回家休息吧，给我放高架上就行。
别说不安全，比车里安全。但其实我面对这种情况，我从来没有给过别人差评，因为从小家里就教我说，你一个人在外面千万不要跟人起冲突，所以很多事我现在就是基本上能忍就忍。但那天我觉得我不能再这么窝囊下去了，所以我下车之后，等那个车刚一走远，我立马给了一个4星差评，因为我要让他知道我对他的服务只能算是比较满意。谢谢大家，谢谢你们。